你现在收听的是智慧水务 Podcast， 这个节目是由基士的智慧水务团队制作，每月双周三更新。无论你是对 AI 技术充满好奇，还是转型路上努力的伙伴们，都欢迎加入我们的对话。首先，我想我们得先理解这个系统到底有多大，从水源、净水、用水到我们用完之后的污水，然后再变成再生水、回收水。哇，这根本就是一个城市的血液循环系统嘛。这个比喻很贴切。而长久以来，管理这个血液循环的医生们，其实一直都在烦恼两个核心问题。一个是量的管理，就是说如何确保血液供给稳定，不能一下子供给过多造成浪费，也不能供应不足让城市渴死。供需平衡。对，另一个就是质的管理，如何确保血液是干净健康的，不能让污染物跑进去。了解，就是供需平衡跟品质控管。那 AI 的角色到底是什么？ AI 不是来取代人类的，它的本质是水资源环境问题解决方案提供者。解决方案提供者。对，它不是医生本人，而是医生手上最大的诊断工具和手术刀。它的目标是赋予整个水资源管理系统智慧化管理与控制的能力。白话一点讲，就是帮这个庞大的系统装上一个会思考、会学习，还会自己优化的大脑。完全正确，一个不会累、不会忘记，还能从每分每秒的数据中学到新东西的超级大脑。那这个超级大脑的核心到底是什么？文件里一直重复出现一个词：水资源管理系统 AIoT 管理平台。这个词听起来很拗口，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结合了物联网，也就是 IoT 和人工智慧 AI 的中央神经系统。那些无数的感测器就是 IoT 的部分，它们是这个系统的感官，不断的收集海量数据。然后呢，这些数据会被传送到大脑，也就是云端和边缘运算中心，交给 AI 去分析、去学习。整个平台的终极目标就是让管理更有效率，让设备性能发挥到极致，以及让整体操作效益达到最佳。就像盖房子需要地基、钢筋、水泥一样，第一，你需要一个云端运算平台，也就是 AIoT Cloud Platform， 这是所有数据汇集、储存和大规模分析的地基。第二，你需要智慧运算工具。基础建设就像是盖好了高速公路还神经系统，那现在有车，也就是数据在上面跑了。这个智慧大脑到底会指挥它做些什么事？它有哪些主要的招式？分别是设备赋能，目标是让设备更长寿；程控智联，目标是让操作更优化；以及智能巡检，目标是让管理更精简。听起来很实际。而这一切最终都指向一个总目标：节能节费，让设备用更久，操作更聪明，管理更轻松，最后自然就省钱了。对，而这背后的运作机制又可以拆成两个核心概念：智能化操控和智慧型推论。这两个词听起来很像，但其实差很多。智能化操控 （Smart Operation）， 它的精神是 Do the thing right， 把事情做对做好。它处理的是现在，它透过即时监测和动态控制，确保水泵在当下是以最正确的转速运转，加药机是以最精准的剂量投药。我明白了，就是确保每个当下的动作都是精准无误的。那智慧型推论呢？智慧型推论 Intelligent Inference， 它的精神是 Do the right thing， 做对的事情。这才是 AI 真正发挥价值的地方。关心现在，它还关心未来。它会把刚刚智能化操控产生的所有数据和结果，全部丢进 AI 运算核心里去进行诊断、评估，然后做出智慧微调 AI Tuning。所以它不只是把事情做对，而是要判断现在做的这件事，从长远来看是不是对的事情，然后朝着最佳状态去调整。完全正确。你可以把这个 WaterOps 平台想象成一个专为水务领域设计的无需编程的 AI 模型工厂。AI 模型工厂，这个比喻好。所以意思是，以前要盖模型，可能需要一堆 IT 工程师写好几个月的程式码。它最大的价值
就是让那些最懂水处理、最了解现场状况的领域专家，用拖拉点选的方式，亲手打造、调整他们需要的 AI 模型，而不需要自己去写复杂的程式码。透过 WaterUps 这个平台，你可以为一个真实的污水处理厂，在云端建立一个一模一样的虚拟分身。这个分身拥有和实体厂完全相同的物理参数、化学反应模型和设备特性。这简直就像是电玩游戏里的模拟城市嘛。你可以在这个虚拟水厂里进行各种大胆的实验，例如模拟净水污染物浓度突然飙高3倍，系统会怎么反应？哪一种破气方案最节能？先在虚拟世界里找到最佳参数，完成所有压力测试和优化后，再一键应用到实体的系统中。哇，这大大降低了在现实世界试错的风险和成本。实体系统运作中产生的新数据，还可以不断地回馈给这个虚拟分身，让 AI 模型持续的更新进化。对，这就是所谓的虚实相符。这种虚实整合的概念，让管理的精准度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总结来说，这些由平台开发出来的智能模组和推论模型，具备了8大特点。我挑几个我觉得特别有感的，比如即时动态调控性高，这点很重要，因为进来的水量和水质随时都在变化，系统必须像个反应灵敏的运动员一样，能快速反应。还有操控模组适应性高，这点也很实用，代表一个污水厂的成功模型可以很快的复制微调之后就应用到另一个场域，不用每次都从零开始。我想补充一个我觉得特别有意思的点，就是经验知识纳入性高。哦，这代表什么？你想想，每个水厂都有1、2位老师傅，他们光用听的、用闻的，就知道马达哪里不对劲，或是水质有什么异常。啊，对，那是30年的功力，写不进 SOP， 人一退休，这身功夫就实传了。对，就是那种只可意会不可言传的职人直觉。没错，而这个技术最大的价值之一，就是把老师傅的直觉和经验转化成可以量化、可以学习的数据模型。这不只是提高效率，这是在做知识传承，让一个人的毕生功力变成整个系统都能拥有的智慧，这才是真正的赋能。从水资源管理最基本的挑战，到一个复杂的 AIoT 平台，再到数位孪生这种像是科幻电影的应用，我们可以看到 AI 早就不再只是一个挂在嘴边的流行语了，它是真真切切在解决我们最重要的民生资源管理问题的实用工具。的确，这里的核心转变是从过去那种问题发生了才处理的被动反应式管理，彻底转变为一种主动预测、持续优化的智慧型管理。这是深厚的领域知识与强大的数据科学两者完美结合的成果。